男子练树紧急送医后宣告不治。生病人也不去做健康检查。我们常在新闻里看到那些平时体能极佳、健检数据完美的跑者，却在终点突然倒下。医学报告通常会写疑似家族遗传、心律不整、疑似可能，这是医生可以开出来的报告吗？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偏偏是那一刻？身为 Reseto 创始人，我要告诉你，这是一个医生不敢说，甚至不知道的真相。这是一个容器与内容物不相符的过程。这不是运气不好，而是你的身体容器发生了生理故障。而这个夺命符，其实就是你每天晚上发出的打呼声。以下是我看到的3样证据，请看第1项、第2项、第3项。你看到重点了吗？接下来我做运动才会这样，平时没事吧？那你就错了。其实你每天晚上打呼就是一道催眠符打在你身上。打呼的人代表你的物理空间不足，什么意思？你想象2颗气球，一个是小颗气球，一个是大颗气球。你觉得吹小颗气球比较容易，还是大颗气球比较容易呢？答案是大颗气球。那么你的鼻呼吸跟口呼吸其实2个不同的口径。当你气球受限的时候，你会选择用大口径的大吸管吸气，而不是选择用小口径的鼻子吸气。想要解开这件事情其实很简单，只要打开你的肋骨活动受限，那么就能够解决这件事情。为了活下去，你的身体被迫启动口呼吸，而口呼吸是在受限你的空间里绕过高阻力的鼻呼吸。这2件事情代表什么事情？第一，你的交感神经长期处于亢奋状态，心脏从来没有休息过。第二，你在睡觉时正在进行一场一样的马拉松，因为吸不到气，所以你才用口呼吸，不是吗？那就是一场一样的马拉松。所以平时的一个打呼、口呼吸的人站上赛道，他的心脏其实就在贷款吃屎。当你平常已经是一个口呼吸并且有打呼的人，站在赛道上看到终点时，那道夺命符就已经打到你身上了。所以各位朋友，不要再迷信单纯的健检数据了。数据看的是流量，而 Reseto 看的是管径与容积。如果你身体结构受限的，那么再强大的意志力也救不了你的生理崩溃。然而要解决这样的问题其实很简单，由我来带你们做一次好吗？追踪 Reseto， 让我带你解构生理，解码身心。